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预计将于30分钟后降落在南京禄口国际机场。烟笼寒水月笼沙，夜泊秦淮近酒家。南京是一座充满烟水气的城市，这份气息遍布于南京城内的各种人文胜迹。无论是天下文书夫子庙，还是文学客厅的先锋书店，又或是缓缓流淌的秦淮河，都在诉说六朝金陵城的深厚底蕴。再次感谢您选乘本次班机，愿您在南京度过一段美好时光。下次旅途我们再会。